诗篇76篇，阿散的诗交予圣乐长，用弦乐伴奏。伫犹大，上帝人拢捌；伫以色列，伊的名受尊做大。伫撒冷有伊的会幕，伫锡安有伊徛起的所在。伫遐，伊压制火的箭、毁坏盾牌、刀剑，以及所有的武器。你的荣光甲威严，赢过顿满战利品的山岭。相勇的人拢受抢劫，因困去无搁醒，连战士嘛袂当出手。雅各上帝啊，你一个责备，战车马拢倒落去，无搁起来，只有你通行位。你的受气一个发出，啥人伫你面前徛袂牢？上帝啊，你起来审判，要救地上所有困苦的人。你一个对天宣判，地就惊吓，毋敢出声。人的受气，最后会变做对你的称赞。经过你受气留落来的人，会为我来敬拜你，着对上主恁的上帝下愿，嘛着谢愿。四围的人着带礼物，献互通敬畏的主。伊要互骄傲的贵族流气，伊要互世上的列王行位。